赶你出来钓鱼吧，风浪越大，鱼越好钓。先来把饵料开一下，今天用野战蓝鸡叉5，野战蓝鸡叉5腥臭味独特，里面有螺肉还有虾肉的味道。人生如意开叉5，要想爆户用叉5。开这点饵料应该就够用了。鱼竿用一根卧顶王者神剑2代 4.5H 4.5米的杆子， 1.2 的主线， 0.4 的子线，3号修钩。饵料拉饵成球，状态非常好。第一竿就来个白条。今天的鲫鱼和白条加一起也有几十条了，等下把这个鲫鱼放了，白条就带回去喂猫了。看这天阴的，马上就要下雨了，赶紧收拾一下，准备回去了。